内塔尼亚胡面临巨大危机，拜登短短三个字让以色列发生剧烈的震动。大家好，欢迎收看马超说。本期节目呢，我们来继续说一说这个内塔尼亚胡面临的危机。最近呢，一场政治风暴正围绕着以色列迅速的成型，内塔尼亚胡政府面临着巨大的危机。关注巴以局势的朋友们都应该看到了啊，美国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舒默前段时间呢对内塔尼亚胡政府发出的指责。在舒默看来，以色列应该换人了啊，因为内塔尼亚胡已经迷失了方向。那对于舒默的看法呢，美国总统拜登近日也是给出了一个肯定的态度。拜登认为舒默的演讲讲得好啊，表达出了美国人对以色列的关切。那么从舒默以及拜登的态度里面呢，我们不难看出啊，让内塔尼亚胡下台已经成为了美国政坛的一个主流共识。如果说啊，舒默的表态只能证明美国内部有部分高管对内塔尼亚胡产生了一个不满的情绪，那么总统拜登对舒默的肯定则证明了这种不满情绪是一个普遍的情绪，而这种普遍呢，势必会让内塔尼亚胡政府走向末路。为什么这么说呢？其中的缘由大致可以分为两个部分。首先，拜登政府之所以会对内塔尼亚胡感到不满啊，一方面呢，是因为前者对后者的安排一直被当成了耳旁风；另一方面，则是因为啊，美国公众意见以及国会中的民主党人士对以色列的不满情绪正在与日俱增。美国在本轮巴以冲突中对以色列的默许和支持给拜登政府带去了不小的压力，尤其是对于拜登个人来说他今年还要面对一场大选。然而仅仅是预选阶段就有超过10万名青年和阿拉伯裔的选民投下了对他的反对票。在这种情况之下，拜登要是继续宠着内塔尼亚胡，默许以色列持续对加沙进行轰炸，那么大量反对以色列的选民势必会把自己手里的这个选票投给拜登的对手特朗普啊，甚至只要他们不投票，拜登也会输。为此呢，当下的拜登可以说啊，不得不把这个矛头指向内塔尼亚胡。其次呢，自去年10月份巴以冲突开始，以色列对加沙地区的轰炸和袭击已经造成了数万人因此丧生。此外呢，以色列军方还将枪口朝向了无辜的医护人员，炸毁了多个医院和难民营，犯下了无数的战争罪行，激起了全世界的愤怒。正常来讲啊，以色列引起众怒之后呢，日子一定不会好过。然而就是这么一个犯下了无数战争罪行的国家，却获得了美国的力挺。拜登政府不但派出了福特号航母战斗群前往东部地中海协助以色列作战，还为以色列输送了大量的武器、弹药和情报，甚至在联合国安理会上啊，任何反对以色列的提案都会被一票否决。这也就是说呢，以色列能在加沙地带打到今天，那是离不开拜登政府的大力支持的。结果如今的拜登政府却展现出了希望以色列能够更换领导人的态度，那么内塔尼亚胡的下场自然是可想而知的。不出意外的话，虽然拜登就以色列该换人的回应只有讲得好这短短的三个字啊，但是这三个字所带来的影响势必会让以色列的政坛在未来发生剧烈的震动。好了，那本期的话题呢，我们就讨论到这里。大家认为内塔尼亚胡会用怎样的方式来应对这场政治危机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啊，别忘了点赞转发，我们下期再见。